他帅。艾森·希特尔的展览一直都是质量挺好的，我觉得这一次主要是一个感受吧，就纯感受的展览哈，没有太多能说的，它就是声光电嘛，没有也有声，对，声光电，就比较偏向于体验式的展览，嗯，内容上我估计也没有什么可说的，他也没写什么，就是纯纯的，你必须要身临其境，通过这种硕大的装置给你带来的一种很刺激的这种震撼吧，嗯，那种晃的挺难受的，其实，你待得太久，但是呢，你又会挺怎么说呀，惊讶于它的这种质感，这个灯光啊之类的，它其实也不是一个特别糙的东西，因为我大概看了一下它的这个装置的制作还是蛮精致的。哦，是吗？嗯，就是灯啊，还有它后边的那个大探照灯，灯的设备啊，然后颜色的搭配啊，所有东西的挑选，就是 ready made 的这种内容的挑选还是非常讲究的。嗯，就是它的现成品也是它精心挑选过的。然后属于展览的一部分，对，它只要你进入展厅的那一个瞬间，它所有东西都可以给你体验上的帮助吧。嗯，它有两个厅嘛，一个厅是这个黑暗暗的空间，红线的，红线的，像007似的这种，那个我也没过，就激光线的一个作品，它其实就是在墙上打了一条几条激光线吧，一直在动，一直微微的在动，看不太清楚，其实也那个我没啥感觉，那个对挺一般的，其实那件作品跟后边第二个展厅这个频闪的这种效果的作品相比的话，那差挺多的。嗯，两个作品也算是一个对比吧。对，一个比较稳，比较静，然后一个比较的躁。对，比较强烈。